1000公里过来的，1000公里干过来的啊。专门为你跟我来试车。我简单给你讲一下一个问题，好吧？整这个两侧，底盘一响，前面一走那个孬路啊，哗啦哗啦响，然后方向盘。拐弯的时候，比如说起步或者拐弯慢的时候，咯噔咯噔响。所以他说那个异响可能是那个平衡感吧，就两个，他说可能那个给我换掉了，换掉了之后还是响，所以说我就直接奔你这来。那你整备完了行不行啊？先换了刹车盘，刹车盘换完之后又换了刹车片，还是异响。我操，这都是干的擦屁股的活儿。行，试一下吧。2次花了妈6、7万，6万块2次花了6万多。，6万多。走道路就哈啦哈啦，特别窗户能开出来能听到。刹车片是谁给你换的？刹车片的事儿，没换之前应该不响。有哈啦哈啦响。对，不是这个是底盘响。不是，我告诉你的已经，来仔细听啊，响没响？现在响了呗？响。踩住了，响了呗？又松开了，响。踩住了，响。来再试一把啊，没踩啊，踩住了，松开了，踩住了，踩住不行，是吧？啊，还是刹车片。然后刹车，就是正常开的时候，比如说好几个小时没开，你一起步，哎嘶，就是这种异响，刹车盘异响，对对对，就这种比这个声要小，哎，就这样响。然后你需要点下刹车，它就没了。还有什么问题？你说吧，一项一项来吧。然后就打死你给点油，它就咯噔咯噔响。这个啊，对，哎，掉入线了吗？啊，这他妈就跟哪儿没上好似的。哎，不是松了吗？对，好像哪儿没上好似的，就跟。所以说我就说嘛，我说妈，我这个车开起来累。我他妈现在修起来也累。事先说好了，就这种故障，你已经修了那么多回，花了那么多钱了，就这个故障有可能都是修出来的。简单来说，那咯楞咯楞响，就是刚才走隧道的咯楞咯楞响，保证是修出来的。我说完了，然后骑的踩刹车响，那个也是修出来的。我说完了。对对，就。然后我再说打死方向咯噔咯噔响那个，大概率80%、90%是修出来的。你不能着急，咱事先说好，咱简单来说就是擦屁股的活，就得找到底是哪没上紧，哪没上到位，还是他装的配件有问题。方向盘这个响的，你知道吧？啊，它是就是上次给我换那2个拉杆，平衡杆吗？当时就试的这个声音，就过隧路，隧路都是哈啦哈啦响，就是因为这个声音换的拉杆，换完拉杆之后，我靠，声音还响，反而打方向盘还响了。那我就先一项一项给你排查，行吧？来，我说一下问题在哪儿呢？哪个位置啊？松，对，来看这个啊，能看着不？没反应，看着吗？来，你再看这个位置啊，能看到这儿不？卡得很紧，这个没卡住，这么大间隙，看到吧？那个咯楞咯楞声音有那么大吗？肯定是，它一隧道它一颠，它搁里边乱逛荡的话，就咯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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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响声不会差，因为没下车之前就告诉你是刹车片了。你踩着滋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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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，还有那个走隧道咯楞咯楞咯楞响，那俩响是，就是换那一个配件导致的。线呢做反了，这种低级错误的话，你看啊，你看这边风机它没法加盘，因为它没有倒角，把右边的装到这儿来就对了。好了，这个缝就出来了。对，你要正常来说的没缝，来拿着缝来，来，没缝，没缝的就在上面，对吧？它应该在对头。对头，你只能这样算嘛？哎，对，就是那边的那片装到这边来，这是通道，然后这不是外吗？这不是外片吗？这不内片吗？然后把它俩装过来，来，这个缝就有了，来，装到这边去，就对了，没有倒角的上上面去，它就通了。我交套给他看一眼，胶套不对，胶套不对，位置压的不对是吧？对，我注意到这个事情，因为上次我看你拍过一次视频，说这个胶套压对位置，这个位置不对，所以说我就说等来的时候让你看一下，它这个可是影响那个软硬，对，车开起来硬。对，我给你拿个笔给你对比一下吧。说呢，位置没有一个是对的，拆掉，我就是告诉你怎么是对，怎么是不对。你看这个不是冲下吗？左边的箭头不是全在下边才对吗？然后你看它这个，这是左边的，全跑上面来了，而且还不是箭头，所以这4个孔形成位置全都不对，这个要注意。这车全是修出来的，包括那个小事一会儿看吧，大概率是修出来的。查吧，查完一块报吧。
来来来，就是那个响声啊，大概率就这个螺丝啊，你看，这螺丝是配的，而且拧不紧，就它松了导致那个响声。这个重新得换回一个原厂螺丝。这一圈正好，走吧，一块试一圈吧，我试一圈没事了就没事了。开的没有问题啊？我说你开能开没问题啊，肯定没问题，这一点杂音也没了吧？包括打方向也没有那个咯噔的，因为那个咯噔的就是。我就说了，那个螺丝，我知道那个螺丝松，我就知道问题出在哪儿了。我在车上我也说了，这里应该是哪个安装的问题，因为正常配件没有出那个声音的。对，就一打方向咯噔咯噔，这肯定没了。现在没了是吧？肯定没了。你看这个后排啥感觉？对，就我靠，我不说嘛，这才花多少钱？完了他妈不是说钱多钱少的问题，你知道吧？这个最起码你开着起来，它这个感觉是不一样的。实际就是您花的零头，2次花了妈6、7万。你在这花了多少钱？1万多。因为那你关键换东西都见到东西了。对啊，都见了。换的实质的东西。对。刹车盘、刹车片。对。脚套。对。这一套下来。对啊。所以说你当时找到那个问题之后，你说要不要用了？我就说别用这个了，直接换新的。是。给我的感觉也是这样的。盘都换新的了，我靠，你还对，你现在用那个对，所以说我能理解你说那个响声了。这个片你说没问题，那为什么响？那就撞反了。那肯定，我得找原因嘛。就这个有的车轮子上面加那个铲片一样，对吧？铲泥的是一样的。对。你装到那边去了，我靠，它不铲泥，你得装到这边才铲泥。对，就是这逻辑。你看刹车片它是这样转，对吧？对呀，你肯定要留点这个间隙，你得让它这么进去啊。对，让它进去。盘它进不去不行啊。对，它进去的话，你这样你扣着它不让它进，对，它不出响声。装反了之后，它相当于在铲刹车盘。对呀。所以说就是什么，这个人不说嘛，修车3分配件7分修，对吧？靠这个，你看那脚套换了也原厂的新的，但是靠它就硬，对，而且显得你看刚刚我试一下，我第一感觉就是什么，咱也抛开其他的，我就感觉哎。它有整体性，就这个车什么人车合一就这样的，对吧？你车得跟着你脚走。所以说，即使你用的好的配件也没用。对，那胶套也是原厂的呀，啥用啊？刹车片你装原厂的管什么用啊？装的不对呀。是的。